两岸侨团携手举办公益讲座，三地专家解惑答疑热点问题。8月18日，由加州中华工商妇女企业管理协会主办，美国华人联合总会和南加州中国文化大学校友会协办的818公益讲座在蒙特利公园市举行。七位主讲嘉宾就民众关心的热点话题分享了他们的看法，近百位与会者受益匪浅。加州参议员候选人吴国庆为讲座活动颁赠贺状。加州华人工商妇女企业管理协会创会会长任菲比、理事长李于妙玲、美国华人联合总会会长李社潮、中国文化大学校友会第一副会长杨荣臻等出席并致辞。唐飞、杜佩华、王雪担任主持人引言人，著名经济学家顾衍石演讲，中美贸易战影响和对策分析，保险专家胡正国演讲，全球资产配置，著名律师庞飞演讲，移民局扫荡非法移民，华裔雇主如何合规及应对。保安业代表陈颖飞演讲，美国保安业概述，著名会计师孙美华演讲，海外资产申报截止后的影响和慈善捐款应该了解的税法。国际金融家向凌云演讲，秒懂区块链，书法家孙小华演讲，盛世喝茶，喝茶就喝干净茶。演讲者精彩的分享受到了大家的欢迎。今天是我们加州中华工商妇女企业管理协会呢第一次的为社区服务举办的公益讲座。这一次非常感谢美国华人联合总会的总会长李社潮李会长帮了我们许多的忙，推荐了很多很好很优秀的这个讲员，还有我的母校中国文化大学校友会的副会长杨荣臻也带着很多的义工一起来协助我们这个讲座。那么今天我们请到的七位专业的演讲员呢，平常啊他们是很少出现在社区去公益演讲，今天他们特别来无私的奉献他们最新的资讯以及他们很专业的知识给我们大家。我相信今天来到我们讲座的听众一定是非常的有福气。那这个讲座的内容呢，它是多方位的，而且是牵涉到各个层面、各个领域和行业，所以对经商的人、对各行各业的人都是有，不管是从商业还是从个人，都是有非常大的帮助。所以这，我想这个就是公益要办这个公益讲座的一个宗旨。同时，我觉得今天的这个活动，它有另外一层的意思，就是两岸三地的协会们大家共同的联合举办，为南加州的侨胞们呈现了一个不一样的一个公益讲座的内容。和我代表加州中华工商妇女企业管理协会全体理事，谢谢大家的光临，谢谢大家的支持。那我们非常的高兴与各个的这个社区呢，如果你们需要我们南加州文化大学校友们一些人力或是一些支持的话，你可以来直接来跟我们联络，谢谢。华夏电视台记者采访报道。